岁月飞逝如流水无痕呢、啊。是的，时间真的过得太快了。我们有很多朋友都觉得刚刚来了英伦不久就又要离去了，真是来也匆匆，去也匆匆啊。不过短暂而紧张的工作、学习和生活也是非常充实的。2007年见证了我们成长的步伐，留下了我们奋斗的足迹。不要只是说个人，2007年对于我们整个中华民族来说也是极其不平凡的一年。在这一年里，我们用长征三号成功地发射了嫦娥一号探月卫星，使我国成为世界上第五个发射月球探测器的国家，把我们的足迹延伸到了月球的轨道。是啊，同样是2007年，我国的科学家第21次完成了南极科学考察，首次把五星红旗插到了南极的内陆冰盖。而且少谦，你知道吗？2007年意味着中英留学合作130周年，我们中国人的足迹踏上英伦这片土地已经长达130年之久了。是啊，回顾了这么多不平凡的足迹，接下来请大家一起欣赏男高音独唱《足迹》和《今夜无人入睡》，表演者是来自英国皇家歌剧院的歌唱家薛浩莹先生。Now please enjoy the tenor solo, the footprint, and the Nelson Dorma. 大家也都知道，大家已经重复了很多遍了。咱们国内正在经受着非常非常大的一个雪灾。希望我们在海外的游子，将我们自己本事学好，武装好我们自己，建设我们伟大的祖国。希望我们的子孙后代不再受同样的苦难。足迹献给大家。生命的力度丈量这片土地，你用青春的豪情铸就那段传奇，你用生命的色彩染红那面旗帜，你用岁月的沧桑谱写永恒的旋律。能迈着时代步伐，继往开来永不停息，我们踏着历史足迹与时俱进，只争朝夕。修大地，江山如画，春潮涌起。进这片土地，我用虔诚的心灵倾听那段传奇，我用铮铮的誓言面对那面旗帜，我用滚烫的热血续写时代的崎岖，引领着一个民族与时俱进，只争朝夕，捍卫为中华，锦绣大地，江山如画。人物
principessa nella tua fredda stanza guardi le stelle e tremano d'amore e di speranza. Ma il mio mistero è chiuso in me, il nome mio nessun saprà. Oh, yeah, Lord.